和喜欢的女孩吵架，冷战了一天。你外卖到了。哎呀，真香啊！你看着我吃不下去饭。那我能怎么办呢？你就给自己点了吃的，你又没给我点吃的，我不只能看着吗？那你要吃饭，你自己不会点。哦，反正我饿了也不会有人心疼。哦，对了，你等一下，我呢，把我最爱喝的饮料，还剩最后一瓶，现在给你喝。哟，不谢谢你哦。不客气，你呢，吃好喝好，对我来说就是最大的幸福了。你少贫嘴了，你赶紧走。行行行，那你吃好喝好啊啊，我退下了啊。吃不掉了，吃不吃？不吃啊，为什么不吃啊？你又没给我点，我不吃我不得饿死啊！你要点脸啊？咱俩还在吵架冷战中。谁不要脸了？我也是人，我也是有脾气的，好不好？小朋友吵架才会整天的互相不理对方，那大人吵架，即便吵着架，他们还是会想着彼此的。那意思是你心里想着我了？我当然想着你了，我又给你拿外卖，我又给你饮料喝，我就差把这饭喂你嘴里了，真的。啥？你不理我了？你早一点理我不就好了？啊，行行行，都是我的错，那咱喝好了，好吧？喝好了，啊，那喝好了之后，我能不能吃点好的？我不想吃这个泡面。行，那我去给你做。啊，那还有两瓶啤酒，那我能消灭他们吗？咱俩一起消灭他。快点啊！